为你揭开最关键的数字真相。4.68是一个关键数字，代表股市的黄金切割率，让了解股市波动的趋势。而且我们要看的关键筹码是白色领巾，请看医院。我们看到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呢到台湾来拍这个健保专题哦，不断的强调说这个健保对民众有多照顾，让台湾的护理师啊林美琪呢那么相当的咽不下这口气哦，他跟 CNN 投书说台湾低廉的医疗费用呢根本就是建立在医护人员的血汗上，他们工时长薪水低，那么把护理人员呢当成了柳丁榨到干哦，所以我们看到越来越多的白衣天使呢他们当逃兵了。卫生署的统计呢到去年的12月为止哦，那么台湾的护士拥有执照的人呢，一共23万多人，但是呢，实际执业的人数却只有13万人。也就是说呢，有10万个护士呢，他们现在呢被迫当了逃兵哦，通通不务正业，而且离职率呢，到99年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已经增加到了20.1%了。也就是说，5个护士就有1个都是离职的。我们看到呢，现在台湾的血汗医院不止榨干白色柳丁，更重要的是已经危及到病人的生命了。最新的研究报告也统计说，如果一个护士他照顾病人的负荷量从4个人增加到6个的话，死亡率就会多出14%。如果说呢再增加到8个，那么死亡率呢更是会多31%。被榨干的白色柳丁已经威胁到我们的生命了吗？在今天节目现场，我们为您邀请到的是资深媒体人黄创夏。飞鱼好，大家好。财经专家汪杰明。各位观众大家好。资深医药记者洪素清。飞鱼好，大家好。还有我们的资深护理人员林彼得。主持人好，各位好。好，创夏，我们看到这个咏春拳大师哦，叶问他很厉害，可以一个打10个。台湾的护士更厉害，一个人可以应付63个。马英九总统他出访的时候呢，国外的记者呢还称赞他说，哎，台湾用惊人的低成本提供高品质的全民健保，让我们的白衣天使哦真的很咽不下这口气哦。可以叫做咏春拳哦，其实是出自于那个传说中的少林派，那个在蓝少林里面洪熙官的太太咏春所发明的，所以呢，因为咏春拳太厉害了，所以传给叶问，他一个人就一个打10个，那师娘出马，当然就会更强。所以我们台湾的护士呢，都有真正咏春师娘师祖的一个本领，他们一个打63个，这什么意思？就是因为我们护士太少了，我们病人那么多，所以他们一个人病人平均要照顾63个人。那这照顾是什么呢？有一位崔小姐，她是目前离职了，她挺着5个月的大肚子，她下班之后回去还要 uncle 24小时 uncle， 就是啊，哪个病人有状况了，你赶快来吧，我们忙不过来了。所以她挺着个大肚子，骑着摩托车，马上要飙上去，然后边飙的时候边摸着宝贝，抓好了，妈妈现在赶去医院，然后好不容易挺着大肚子弄完了，宝贝，我们今天又平安回家了。没想到一到家又昂扣又在跑，这就是我们的护士，一个打63个，比叶问的本领强太多了。当然一般外面的人是看不到这个了，只看到说，哎呦，你们台湾的健保很好，你们护士水准很高，你们护士的功力比叶问还高。所以呢，西安的记者在出访的时候就跟我们马英九总统讲说，哎，你们台湾的健保低成本高品质，棒啊。那马英九呢就很高兴，可是马英九都忘了，他常常昭示我们说，数字是冷冰冰的，人民的感受才是热烘烘的。没想到我们就有一个护士呢，是火辣辣的投书西安跟说，台湾的医院其实这种护士荒造成的是血汗医院。我们看到护士是蓝丁格尔，白衣白袍白帽，结果后面发现说，原来他们的脸色更是惨白，毫无血色，被操的白衣天使再也笑不出来了。我们也讲了，当一个白衣天使都笑不出来，他们的情绪、他们的压力、他们叫爆肝，你还放心生病吗？你还敢去住院吗？这样一个血汗医院，白衣悲歌，其实代价是我们全民在负担。好，我们看到这个咏春拳的叶问，他一个人打10个人已经很厉害了，但是我们台湾的护士，我们的白衣天使竟然一个人就要照顾63个病患呢。原来台湾的健保呢已经成为这个国外取经的一个对象，但是呢原因竟然是因为素清，因为我们的成本是低到惊人哦。台湾的医护人员呢被严重的剥削哦，他们严重的超时工作，而且薪水低，而且一个护士照顾这么多个病人，一个人要照顾63个病患，让他们就像是被推进地狱深渊一样。对，所以我觉得我们马总统也蛮糗的，因为本来一开始前一刻还在为说，连你看人家国际媒体都觉得我们台湾的健保又好，小个短袜，对不对？可是问题是后一刻马上被自家人啊
开了一个大玩笑，你看，哎，这种照片登上去国际的版面，你说能见人吗？这是我们的护理人员，然后我们护理人员他在干嘛？你以为他在护理站休息吗？不是，他在护理站吊点滴。那你就想说，哎，他应该是下班吊点滴吧？其实不是，如果你翻开很多护理人员的脸书，你会发现，其实常常可以看到类似这样的照片，就是说呢，他们并不是不想回家休息，而是在人力极度缺乏的状况下，即使你觉得自己不舒服，你生病了，你可能是打了点滴，待会打了再上。我们常说人家那个是喝了再上，他们是打了再上，这是非常常见的在护理站打着点滴的状况。那这林美琪他投书这个CNN 他怎么讲？他说现在是呢，就是我们护理人员的在台湾护理界的黑暗的时代 ，Dark Moment， 对，黑暗时代。那他怎么形容？他说，其实当外界看到的是我们这样便宜跟低成本跟高品质的医疗的时候，这是怎么换来的？这其实是他们的血汗换来的。其实呢，现在我们正在严重面临我们一个医护人力不足的情况。那他们甚至我觉得他最妙的是他最后他说他其实很建议这些 CNN 的这些记者可以到医院再来一趟，真的实际的进入医院的生成，看看他们想不想学这样的一个保险制度，是不是也想把他们的医护人员推入这样一个像工作的地狱一样的地方工作。所以之前就有荣总的护士，他宁可去卖那个章鱼烧啊。其实就像不久前也有一个那个过劳死的那个实习医师，他的家属出来呼吁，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如果我们的医护人员他们在像地狱般的地方工作的话，你想我们的病人离地狱还会太远吗？其实他当然这个他是很沉痛的在说，可事实上是不是这样子？就像刚才创下在讲的，你今天明明是在怀着五个月的身孕，你要在家 uncle， 我们的护理人员打着点滴要这样子在那边说啊，等一下打了再上。事实上他们真的很多人都是处在一个这样的环境之下，像之前你说500块，他们为什么觉得章鱼小丸子都比他们当护理人员好赚？这是事实啊，因为他们工时其实非常的长。像您看呢、啊，他说一个人63个病患是怎么来？因为他们常常我们医院哦，我们卫生署都会看实际的数，表面的数字是说没有啊，我们医院评鉴都有规定他们护床比哦，就说事实上应该比如说4张病床啊，就应该有一个护理人员、看起来像是这样子，是比较。可是问题你想，我们有3班要轮哦，然后那3班到了夜班的时候还是一床一个4床一个人吗？然后呢，事实上又有一些什么休假怎么要调整，所以你的人力跟这些看表面数字看起来根本不一样。所以曾经有个护士说，他们的医院真的地区的医院哦，他说到了晚上，整个60几床真的就他一个人。他都很担心到时候任何一个人出事，只要这样忙完之后大概就天亮了，已经来不及了。所以这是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剥削。然后我们政府更多说没有关系啊，我们跟他们说你们都要注意这护理人员的工时啊。我印象中那个时候劳委会一跟他们说，我告诉你护理人员绝对工时要注意的时候，某医院下了一个命令，他第一次的命令说，我告诉你从今天开始我们只打上班卡。怎么说呢？因为只打上班卡我就看不出来你有没有加班，对不对？对。后来呢被当地的卫生局就说，哎，这样不行啊，那么劳工局说你这样违反劳基法，他说好，没有关系，我们现在上下班都要打卡。可是呢上班提早半个小时以前打卡，你的长官要写报告说这个人为什么要早到这么多、下班晚了半个小时以后打卡，你的长官要写报告说这个人为什么这么晚下班。我问你们结局是什么？结局你真的敢打你实际下班的卡吗？不是，是时间一到哦，赶快出去打卡再回来开始上班。所以重点是我觉得我们这整个环境真的很扭曲了，而扭曲了之后就像那个过劳死的实习医师的家属讲，当我们的医护人员在这样的一个过度扭曲的环境下工作的时候，我们的医疗我们的安全是不是也被扭曲了？好，台湾的医护人员在过度扭曲的环境工作，台湾的医院变成了血汗医院，不止医生面临到一堆的刑事诉讼哦，犯罪率是全世界最高，而且我们的护士呢上班超过10个小时已经是家常便饭了，却没有加班费哦。所以林小姐，这个医院甚至还会强迫他们用超低的时薪来出卖他们的休假，是没有错。因为如果你离开的话，就是你的工作人员你必须有那么多人，因为你所照顾的病人有那么多，那如果的话你缺少一个人的话，那别的人要代替你的工作，所以别人都要分担你的工作，那他们的工作会更加重他们的工作，那其实这样的话他的护理品质就会比较会就会一定会有降低的。那通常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同事的话通常一般来讲就是如果有点小发烧啊什么东西，他们都不太敢请假的，就会照样的发烧然后照样的去上班，他去照顾病人，但是自己也生病，自己有发烧自己有生病。那我还看过有人打石膏的脚扭到的
就你要上班，都会要上班啊，因为你这没有办法的，因为你离职你不上班的话，别人就要带你上班，那他的人力是一定的，那如果就是没有这样，没有这么多人力的话怎么办？所以就是等于说中国人有一句话，就是一个萝卜一个坑这样子。所以李美琪护士她这个跟谢恩投诉，等于也是帮你们出了一口气，是没有错，因为确实是这个样子。好，我们看到台湾的血汗医院不止榨干了白色柳丁，更重要的是会危及病人的生命哦。杰明，我们看到最新的研究报告也统计说，如果你一个护士啊照顾病人的负荷量从四个人变成六个人的时候，你病人的死亡风险也会大大的提高。哎，对，我们已经做这个调查，不过我们刚刚看这张图卡，这张图卡再让我们的观众朋友看清楚哦，这是一个护士哦。他在看，可能看完他这个荧幕是打开的、哦、那可能是因为他在这个就是看完病人是要做资料的一个诊室，也可能他在写医院评鉴报告啊，因为现在健保局你就要求每个人都必须要有一定的评鉴报告，然后重点是什么地方呢？这只手的旁边呢，这是点滴啊、哦，应该观众朋友就是在打点滴。那我要回来问一个观众朋友一个简单的问题，就是你希望一个打着点滴的护士帮你在照顾吗？啊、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我们今天会来好好谈这个问题哦。但整体而言呢、哦，我们刚刚看这个数字，真的会让人家觉得非常触目惊心。现在这个状况已经恶化到什么程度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假设你是一般，我们现在要求是一个护士，他是照顾一般时间是照顾四个护士。那现在其实早就已经超过13个，那一个晚上大概是10个左右，但现在已经到20个。那当这个人数从原本你可以负荷的4个，变成是6个之后，会怎么？什么样子死亡率会多了14%，也就是说我根本没有那个时间啊。曾经有个案例是这样子，他正在帮一个小孩子在插这个血管，因为小孩子的血管本来就比较难抓了嘛，在插血管的时候旁边在按几级铃，有人摔倒了，然后那边有人要换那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可能换这个换护理带，那这个时间怎么来得及啊？那但是换护理带跟跌倒这件事都很严重啊。好了，接下来他的这么疲倦，他负荷这么重，他疲倦对不对？那疲倦的时候会不会这个插管插错了呢？会不会就是这个在推病人的时候不小心摔倒了呢？或者压舱，就是在病人有舱但是把压到压坏呢？甚至说造成病人休克死亡的事情是不是可能？事实上是这样哦，事实上目前护理人员哦，因为负荷量过重哦，已经有造成20000名因为这个病人就是护理人员病人负荷过重的情况之下造成医疗死亡的案件已经高达20000个人。所以这种情况下为什么这样子？因为这样压舱感染管路滑脱，这个应该大家都很清楚，因为我们有时候会打点滴然后那个管线跑掉之类的，还有给药错误，这很麻烦。这是一个真的案例。这个案例是什么东西呢？是一个护理人员，好，他也是自己生病了啊、哦、然后他就去医院，他是负责那个急诊的，就是应该是加护病房的啊、哦、那加护病房本来就他工作量很大，他其实有点晕眩，他都很怕会给病人错的病，因为错的药，一万给错药就会出事哦。然后有一次他真的受不了，他生病了，他就去医院，他看了他的护士，就照顾他护士竟然给药给错了，因为他是护理人员，他知道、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过度负荷经过健保局压榨完之后的这些护理人员、我们的护理品质恐怕并不如外表的那么光鲜亮丽，是不是真的柳丁都已经榨干了、好，我们来看到这张字卡，刚刚杰明帮大家提到的，其实哦，这个护士的负担越重，病人的死亡率也就越高，这其实是正相关，也相当的触目惊心哦。素清，其实血汗医院跟一群被榨干的白色柳丁已经不只是护士本身自己工作的问题，而是会闹出人命的、大家想想看嘛，这次投诉的这个林护士哦，她30岁，她有晕眩症。你有晕眩症发作的时候是怎么样？你发作的时候脑筋是一片空白的，你的行动会变得很迟钝哦。连照顾她的护士，她先前也说，连照顾她的护士都曾经有给错药这样的一个情况。哎，如果说她在晕眩症发作的时候还要来照顾病人，这会是什么样的情况？其实我想他这绝对不是个案，就像我们看到有人要边打点滴然后才去工作，有人明明在眩晕当中还要照顾加护病房的病人。其实之前曾经我印象很深刻，在早年有一个案子，也是怎么他是怎样，因为现在他们人员真的人力太紧了，所以他们分工必须分得非常细，然后他们要在非常短时间之内完成他们工作。比如说有些医院他们就有所谓什么静脉注射小组，静脉注射小组干嘛？他就推着那些一大堆静脉注射的东西到各病房看有必须要打的，
那因为他们时间很赶，他们在很短的时间作业，所以他通常有时候就想说叫名字，比如说叫啊、黄创夏，黄创夏小朋友。那有时候因为我们现在你知道吗？我们都是老的带小的，或老的带老的，或者外劳带老的，对不对？所以老实说，照顾那个人其实也通常是搞不清楚状况的人。所以他们那次是这样子，因为照顾那个人是一个阿嬷，阿嬷本身非常紧张，他只要听到类似的名字就举手，有没有？给张喜，你给我啊，黄什么什么，他就举手，举手，他来了。护士人员太忙了，太忙了，因为时间太赶了，然后他一直要赶着下，所以他直接好力好的打下去，结果打错了啊！这个人根本就不是黄创夏，这个人是别人，只是阿嬷一时紧张举手，就一打下去不得了。因为那个小朋友他本身是对某种维他命过敏，然后他一打下去他是不能打的，本来是一个小东西的，就一打下去死了，急性过敏，差点死掉，幸好他也救回来，因为在医学中心里面。之前还有一个更惨，就发药，你知道他们很惨，晚上他们那个护理人员啊，常常都是那种我称之为他们是办公室滑行族。为什么？因为他们在护理站通常很忙的，通常是坐在椅子上滑来滑去滑来滑去，因为他要做一个很多动作，然后呢，于是他们就把药分好之后要去那边分药给他。那很多时候啊，比如说如果你在的医院刚好又是老伯伯特别多的医院的时候啊，你会担心说他们本身如果没有很清楚你给他什么他就吃什么嘛，因为他不会像有些年轻人或者那种很会说这剂量跟昨天不一样不一样，有些医院他就你给什么他们顺从度很高。就那一次是这样子的，那被护士给的时候就没有把那个铝箔纸拆掉，结果阿伯就连铝箔纸给吞了，一起吃下去啊，就割伤了。他真的直接给吞了去呢。所以我说真的，对，因为阿伯的血光，每几个来弄护士都弄后啊嘛，也给吞了，伊嘛无想到，就来又给吞了。结果护士忙不过来，他就没有帮他。他就没有再弄，那就弄。对，之前有一个更惨，我记得印象大家应该很深刻。以前那个宠爱诊所的小朋友也是一样，他在发药的时候不小心把那个降血糖药给了小朋友，对，拿回去之后休克，因为低血糖，小朋友突然间吃那么大剂量低血糖，一降下去，整个低血糖休克，所以这真的是层出不穷。你说为什么？我之前每次我记得印象最深刻是我们台大的移植小组出了那件事情，就是艾滋弃捐的时候，对，那时候其实刚好在国际间也出了一件事情，也是他们护理人员给错药。那个时候在医生的论坛里面在讨论的时候，他说，当国际间出现一个护理人员给错药的时候，外国的检讨是怎么检讨？是说为什么我们的制度会让这个护理人员给错了药？所以他去看我们的人力够吗？我们是不是让他在太累或太仓促的情况下给药？因为他们都要求你要三读啊、五对啊，确定他的名字，确定他的药，确定什么没错啊。可是依我们的人力，护理人员很想三读五对，但是我如果三读五对，我走过黄创下的时间第二轮怪开戏啊，我根本不可能做完我的事情，因为人力不足，所以我不可能做标准流程。就像我们的艾滋弃捐或怎么样，当你的人力不足，他不能做标准流程的时候，这些事情为什么四个到六个会死亡率会多？因为我不够，我没有把它读对。所以人家一出事哦，人家是开始检讨我们制度应该怎么改，我们应该怎么样让人够？我们不是嘛？搞到医生送惩戒嘛？哦，你怎么这么逊呢？你他艾滋你都没有对吗？送惩戒。所以两个地方哦，面对一个错误，我们都用不同的态度来解决，你就知道这个政府会不会，这个环境会不会进步。你在检讨环境，他在检讨人呢，他又没想过这个人是背负怎么样压力在做事。好，当我们的护士哦，大家是处于忙不过来，处于在很疲惫甚至身体不舒服的情况之下，你还要去照顾病人，这对于病人来说是多大的危险呢？那么林小姐其实在刚刚有提到，大家能够想象吗？多少护士他们超时而且过劳在工作，刚素馨有提到你给药，其实给药的程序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程序哦？这中间有发生过多少这个乌龙？其实给药的程序，刚刚他们有在讲，真的是三毒，现在不是五对，现在是六对。那先多一个那个过敏史。那三毒是什么？三毒就是你在发药的时候，你会先看第一个，你看医生的处方，然后你把药拿起来的时候，你要对毒，看完拿了把药拿好了以后，这个药要摆回去的时候再读，这是三读。那六对呢？第一个你一定要叫病人是对的，所以你常常就会问你叫什么名字，你不可以说啊你是某某某，不可以这样子。你一定，因为你常常就刚刚像最小那个谁讲的一样，就说我是，譬如说我叫林必德，好，别人听到了，他不管他是谁，他就说我要他，因为他很急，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必须要对方说你叫什么名字，你不能够说我叫你的名字。好，这个是病人一定要 对方自己也说我叫什么名字。对对对对，因为不然的话，我就譬如说我说王小明啊，他就说我，其实王小明在旁边。对，那可是有，因为有一次我曾经发生过这个事情，我就叫王小明，那个人就跑过来了。可是我觉得很奇怪，因为我刚刚看到的不是他。我说你叫什么名字？他说我叫谁谁谁。我说不对啊，我是叫王小明啊。那旁边那个人说，对啊，我觉得很奇怪啊，你叫我的名字，为什么他会跑出来？哦，所以你必须要叫
请对方要讲出他的名字是什么，你这样子才不会弄错人。嗯，然后这是病人要对，那药名要对，就刚刚的三读，对，那剂量要读，刚刚也是全部的三读都会看到，剂量要对，那个姓名病人要对，还有途径要对，时间要对，那还有一个过敏史要对，这些东西我们都是一定要对的。可是呢，常常有很多的药，因为它的药名很长，那当中里面有一两个字不一样，嗯，哈，就会弄错，就会这样，就会这样会有弄错，因为你的工作并不是说我一个人照顾他，我可以慢慢对，好，我是可以这样慢慢对，没有错，我可以慢慢对。可是有的时候你这样，你觉得你这个药常常看到，你就这样一晃过去了，哦，那晃过去的时候，常常就会有，就是两个很类似的药就会弄错，这是我们最大的问题在。好，是在给药的时候必须要三读，而且要六对，这种六对一对哪有时间啊？很严谨的，但是 对，但是因为我们的护理人员他可能要照顾，还有病人太多，他们人手又不足的情况之下，就难免会发生这些的疏失。我们说台湾的护理人员真的是被迫他们超时在工作，甚至连喘一口气的机会都没有。而台湾医生的犯罪率呢，又是全世界最高，也难怪呢医疗纠纷真的是层出不穷。这个情况到底多严重？请雨杰告诉我们。台湾的医护人员现在真的可以说是钱少事多，而且离监狱近的一个工作。为什么这样说？我们先来看到是台湾白衣天使的一个护病比，也就是说一个护人到底他要照顾几个病人。目前来看，如果是上白天班的护士的话，一个人就要照顾6到13床的一个病人，小夜班是增加到10到20床的一个病人，大夜班甚至更多是13到20床的一个病人都要你来照顾。这个状况呢，其实是比美国还有澳洲以及日本都严重了2到3倍。人手不足的状况下会产生什么样的状况呢？其实就是医疗纠纷会变多。在医审会有统计，在民国85年的时候，当年的这个医疗纠纷有238件，不过现在已经暴增到了500件左右，哎，整个暴增了一倍。除了这个之外，还来看是台湾医生其实也真的很惨哦，因为在台北地方法院有这个统计是说，2000年到2008年有312位的医生被告，哎，这其中就有80个人是有罪的。这个台湾医师有罪率呢，竟然达到25.6%，是世界上第一名呢。这个名次不是太好哦，但是这个换下来呢，其实可以达到，就是说每不到40天呢，就会有一个医生是被定罪的。很显然，这个工作风险真的太高了，也难怪现在出现大医院要开出月薪40万元要找医师，或是月薪6万要来抢护士，都没有人上门应征呢。好，就算连开这样的一个高薪哦，都没有人要当，就是因为你的付出哦，跟你的薪资其实是不成正比的。前面我们知道这个医师呢，医院里面有医生、护士跟药师嘛，但是护士的时薪还是最低的，一个小时只有267.9块钱。如果说你被迫超时工作的话，其实你的时薪是更低的。对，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目前医院的一边薪水哦。那你看到医生的时薪是3462块哦。那这个医技人员或者是药理师呢，大概是862块时薪哦。但是你看这个距离是3800，然后直接跳到护理人员，真的是很血汗哦，是267.9，看这数字都感到非常的难过，因为把屎把尿，然后这个任何的病人的这个不好的情绪，他都必须替他承担。那么他承受的爱，有人说护士就是散播在市场的爱，那是天使，最后他们都变天使，因为爱太多干戈，就最后上天了。所以这个情况下，这个差距是公平的吗？其实我们应该说这个案例，因为我曾经也在医院里面服务非常短的一段时间哦，在1995年的时候，那时候我是负责行政工作，那所有的医生呢，还有这个医生薪水是秘密，通常我是看到资料，但是我没有能力去审批。但是医技人员还有所谓的药剂人员跟护士的薪水，我们会有一个是我去审批，然后交给院长复核。那时候我们就注意到真的差很大，现在的护士的薪水在健保前哦，大概一般的薪资就大概是28000，然后资深的大概可以到33000-34000，那现在的薪资还是大概是28000哦。可是我们的28000还加了各式各样津贴哦，就是你有加班我们要算进去，都要算进去，有加班我们要算进去，然后你比如说你是值大夜小夜，那另外再有津贴，然后你还有护理津贴，反正津贴名目很多。现在算一算，那个小护士刚毕业的，大概
起薪大概是26,000到28,000，但是全部加起来呢，大概可以到，如果说他是都是连小夜班，不是大夜班，那大夜很辛苦，就用小夜来算哦，大概一个月薪水就可以到将近30,000多，那资深的话就可以到40,000多，这个差距。可是你看哦，健保完之后多可怜呢，他们薪水现在这一个实际上健保给付一个护士的薪水是，如果健保它是20,000块而已，其他部分是增加的。那这里就形成一个状况，就是因为健保局所给付的钱是有限的嘛，一个护士，大家也知道在医院的一个跟着床数游走。那假设你今天的床是40床。好，4床如果满9成的话，36，那你就可以领到28,000。但问题是，这个床是有多有少啊？有时候可能就7成，那就不能给付28,000，可能只剩下23,000。但是护士还是要这个薪水啊，所以医生怎么医院怎么算呢？他当然要精打细算呢、啊。我既然这个弹性是很有限的，所以我护理人员就要精简，护理精简就出来我们刚刚那位林护士讲的事情了。结果怎么样呢？就一个不敢请假，因为我都被健保局卡死死的，我们医院也不可能有多余的人力来支援啊。好，这些东西卡住，三卡五卡，卡到最后，哇！现在护士的薪水又低，工作又辛苦。然后我讲最后一个故事哦。曾经后来我在就是医疗系统上班，那我接触的就是护士，就是我卖的是针剂。那时候我们还有被邀请去讲，因为我是财经系毕业的嘛，所以我还被邀请去讲什么居家理财啊、居家的这些东西。那其实小护士们还是会觉得很憧憬，说他竟然会结婚啊，会要理财啊，会想到这些事情，还问了很多有关这方面的问题啊。现在护士哪有这个时间，连生小孩都不可能生了，还有什么居家理财，每天24小时，可能工作12个小时，什么去理财？现在也就是说，健保前跟健保后哦，就健保后薪资不但没有增加，工作时间增加，津贴减少了。健保前的护士们还可能可以工作30、40岁，我们还看到比较资深的护士比较多。现在你健保后的护士基本上都是刚毕业二三十岁以下的小朋友，为什么一到30岁要结婚的时候，他没办法待在这么严苛的血汗工厂？所以观众朋友就会体会为什么上次有一次大游行，很多白衣天使上线，这是你会超过你想象，那是真的现实的一面，就是他们工时超了。然后又不能随便休假，那有时候病床变少的时候，就是说比如说40床的病床就20床，他要被迫休假，休假如果休多了他还要变副假，这些问题变得都是健保局这个严苛的法规。好，我们看到呢，在这个健保局严苛的法规之下，我们的护士有这个时薪267.9块钱的，而且没有劳基法的保障，你就算再有热忱都会被磨平了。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景气复苏，企业大举征求一流人才。以上资料由1111人力银行提供。The most powerful line is a curve. Naturally inspired. Sexy.Infinity FX 魅力无限 Infinity 好事成双，月付16888元起，再享以市全险。台中世贸强档巨献，4月20到23，台中国际旅展。信喵之野望，日本战国武将变身可爱猫咪，特技自由多变，卡牌奇谋之胜。信喵之野望。买家具不用东奔西跑，年度最齐全家具展五谷家具名创展，4月19到23，就在五谷工商展览馆。这只鸟啊哈啾啾，哦，这只鱼啊嘛鱼咧咧哦。你们是你们弟弟拍个照，一支三角杆来，国安感冒药发烧，好听哈哈啾拢有效，国安感冒药赶着。嘿咻，安啦。他们都是我的同窗好友，因为我们家都爱用正新帕洛克节能隔音窗，有世界上新的隔热技术，环保节能又隔音，李佳喜国内唯一的内外双色窗，坚固又美观。不管是透气安全的内老窗，或是超大视野的景观窗，都是家中坚固的城墙。这么好的窗，大家一起赶快来当我的同窗好友吧，用正新最安心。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无线卫星电视台。超 V 型紧缩精华来自克兰诗，紧实肌肤，改善松弛，紧致肌肤轮廓，
左看右看，每个角度都无懈可及。克莱斯超飞行紧缩精华 Clarence。克兰诗超 V 型紧速美白组，母亲节限量热卖中。佛说前世五百次回眸，换得今生擦肩而过。而我们前世得回眸多少次，才能换得今生的亲密接触？回到脖子都扭断了吧？我相信一定超过一万次。我们今生注定相遇，重温你我的第一次亲密接触。阿娘喂，没有，没错。南北车群独边英雄三温两个顶四车险和第三责任险了，再过去等警察来就好。好嘞，家仔。年度最齐全家日展，19到23，就在五谷工商展览馆。阿娘喂，没有，没错。南北车群独边英雄三温两个顶四车险和第三责任险了，再过去等警察来就好。好嘞，家仔。有人问我说哪一道菜最难做，我会说生菜。无污染的土地带当建材，没有亲眼看到，真的很难相信。土要验，水要查，连施肥都要讲究科学化。建材就是咱农民良心事业。这种更夸张，秘书在进灰嘞，确保无农药的蔬菜采收以后，立刻进入保鲜，再经过5道活水清洗。全程低温制作，从田间到门市，20几道的品质把关，连五星级饭店也不一定做得到哦。让你吃到这种安心的菜，我们打拼也有价值。7-Eleven 支持台湾新农业，给您最安心的美味。护士投稿 CNN 呢，抱怨台湾是血汗医院，而且呢，这个血汗医院不止榨干白色柳丁，更重要的是已经危及人命哦。我们看到护理人员平均照顾病人的人数，如果从4个增加到6个，死亡率会多14%；如果从4个增加到8个，你的死亡率会多31%。而且如果说你的护理人员，那么现在照顾病人的负荷量过高的话呢，每年造成了20000名医疗死亡的人数哦。而且刚刚我们提到，他们的时薪呢其实只有267.9块钱，而且工作的时间这么长，工作量又大，真的是很累哦。是，没有错。那通常一般来讲的话，我们护士的话就是分三班制、那三班制的话就是8点到4点是白班，对。那这白班的时候呢，可是你到了6、7点的话，那护士还在病房里面在做他没有做完的事情。好，那另外的话就4点到11点，那这是小夜班，可是往往到1点钟的时候，半夜1点的时候，护士还在病房里面没有离开。那比较好一点的话，就是晚上11点到8点，这是大夜班，那他们下班的时间就会比较好一点，大概9点多10点钟就可以走了。所以那一般来讲的话，我们白班的话就大概可以要照顾一个护士呢，他要照顾9个到12个人。九位到十二位、因为那另外的话，这小夜班的话就是12个到15位，那我们都这是做一个整体的照顾，所以这个病人所有的事情都要你要去做的。那另外的话，小夜班的价，那个小我们有小夜班费跟大夜班费。对，那小夜班费的话，就是第1天到第15天，就是连续上的话，那每一天是300块钱，那15天以上的话就是450块钱。那到了大夜班的话，第1天到第5天的话，是每天是500块钱，那第7天到第14天是800块钱，那15天以上的话就是1200，这是多加的钱。那所以他们的工作时间很长。那我刚刚有在讲，是说你下班的时间，你三班的时间就是8点到4点，那你是6、7点钟走的话，这不算你的工作时间，这是你私人的时间，所以根本没有办法准时下班，就是没有办法准时下班的。那你这准时下班的话，你说如果算加班或怎么样还可以，它不算，这算你私人的时间，所以你实际上只能拿到你8点到4点这8个钟头的钱，多出来那些钱都不算，算你自己私人的，完全不算你的加班费。所以他们是说责任制哦，对，就是因为这个责任制这3个字哦，让我们的这个白衣天使真的被压榨。因为健保它只认床数，它的一个床数理论上就是只有付一个护士的钱，所以你 over duty， 你工作超时，它也只能算这样这个护士的单床的病费。对，所以他当然没有加班费可以。难怪现在很多人都不想要当这个护士啦。台湾出现了医师荒，护士荒哦。所以创下你自己也有亲身的经历嘛？你去住院的时候，那么包括你要自己换床啊，那么要换药啊，病人要自己呢请看。
谈湖或者是请外佣来陪哦。而且呢，连柜台人员现在听说很多都是约聘的。我现在讲说，其实不是说护士不理我们，要我们自己换药、换病床或自己去摇起来，是没护士，他们实在是太可怜了，你看都不忍心。我们因为我是常去医院的，我有住了很久嘛，对不对？所以说他们就是你按了服务铃，然后他就赶快过来哦，抱歉，我去旁边打个针了，然后我再过来哦，你忙一下，那就坐在那边等。等了以后呢，咦，奇怪了，你就想说啊，这是躺在那边很不舒服，对不对？你再按一下，他就赶快急急忙忙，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然后但是呢，那个老伯伯哦，我先帮他处理一下，我再过来。那就一坐就坐了三四十分钟，后来你想一想说，哎，看起来我还自己还能够动，我干脆自己起来摇好了，然后就自己起来过去了。所以这个东西，但是因为我还年轻，还有体能，但是很多时候真的护士哦，你会发现说他们的人呢还是很有礼貌。还是很诚恳，然后他们口头上就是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待会过来，对不起，对不起，我待会过来。然后呢，就这样子，后面呢，当然讲了，还有很多很麻烦，所以我们就开始的，反正呢，有很多时候长辈生病住在医院里面，我们就请看护嘛，也减轻护士的。那看护呢，就发现很特别哦，其实看护呢，竟然都是大陆新娘。很多大陆新娘就是都是大陆新娘，然后这些大陆新娘呢，在这边，她跟我们台湾的或其他很不一样，她们很爱讲话。然后他们呢就在那边看多了，因为那个护士啊医生忙得要死啊，对不起对不起，隆隆一下就走了。就那看护呢在旁边一直看，他后面就告诉你，哎，北北，我告诉你哦，你这个点滴应该要转这样子。他们看多了自己还教你，哎，北北，你这个药要这样子换。我跟你讲，你三个小时要换一次。就那个变成是看护在跟扮演护士的，然后很热情的告诉你。那另外一个是说，其实你当病生病了躺在里面，你总是需要有点温暖。然后说后来才发现说，哇，后面还有一群人，也就是没有办法，所以现在都是玛丽亚。那玛丽亚就说，当我要去收集开刀房的时候，躺在那个病床上，全身脱光，只剩下一个手术衣，然后眼镜也摘掉，什么都看不到的时候，然后护士也没有空送你过去，所以就是两个玛丽亚，然后来把我们推过去，然后你一路也不知道他们在讲什么，你就眼睛就昏蒙蒙的，因为都没有眼镜了，就走到那个长廊里面，然后一下就是铁门，一下就是闻到那个味道，你还真的以为说你要被送进去的地狱门。所以这个康复，那现在不但是如此，因为护士真的很可怜，很可怜到最后，所以我现在知道说，像很多市医系统里面很多人连柜台。护士也忙不过来了，所以他就改成约聘雇，然后约聘雇就是找那些失业的人，你三个月一次，然后他就接电话，哦，客服中心，哦，你的问题哦，那抱歉，医生还没有来，哦，客服中心，哦，有时候也是一样，跟我们那些外那个大陆新娘的看护一样，我跟你讲哦，你这个药哦，肯德基用同一个电话服务专线的，你这个药哦，用六个小时吃一次，然后什么什么药局你可以去买，你会觉得说奇怪了，我们台湾的医护团体哦，怎么变得好像是很那个联合国一样。好，在刚刚其实创下提到，你不管是你这个大陆籍的看护，或者是玛丽亚来扮演这样子一个角色哦，明明他们就是不是护士，但是去做的工作却是护士原本应该做的工作。其实刚刚这个创下有提到这个请看护嘛，请看护其实真的很贵。你如果请的是台籍的看护的话，苏青，你一天要2000块钱，一个月要6万块钱，你是一般台湾上班族薪两个月的薪水了，这真的不是一般人可以负担得起的。老实说，如果你负担得起，你还不一定找得到。对啊，因为现在有时候有些医院，你要知道台籍看护也是很抢手的。你现在办住院的时候，你要先去护理站先登记，说我要看护，他不一定当天就能给你。你还以为你有钱就请得到？不一定。所以呢，有些通常是第一个是钱贵，第二个是你如果钱贵，你不怕你请得到，那就 OK。如果觉得有些人觉得一点，就说那我要不要偷偷用那种跟朋友借他的什么费用，或者什么，或者外籍劳工来？可事实上，我觉得哦，这个问题真的很大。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几种状况是这样子的。第一种是呢。就像刚才创下讲的，有些病人哦，他的家属他很客气，然后他就会觉得说啊，我们不好意思麻烦护理人员，我们都自己来。可是部分护理员，我必须说实话，他们会觉得愣头青骨，你怎样？你的生命都给你给走。我上次还跟位护理人员还教他说，那你这个抽痰呢？我现在开始教你哦，你要练习帮他抽。我想说，抽痰以后自己来，这太可怕，以后该不会叫我们自己打针吧？然后就觉得哎，好像什么事就变成自己做。可是有些家属真的很超过，你知道吗？那个有时候护理人员他还蛮瘦弱的，你可能你的家属还很大张，落请黄创下叫你大鸡，你跟我小小的来护士啊，弱小的护士哪把他弄得起来？但如果他要帮他翻个身或帮他换个尿布什么的，你想说是不是很累？可他有时候他家属在旁边哦，可能是一个男生哦，他儿子哦，他这边没有去帮忙，就用看了，想说啊不就这不就你的事情嘛？你就想说其实有时候人之间的互相啊，现在就变得很奇怪，就是变得很极端。而且你请他说很多那种，你去护理站登记，有些是那种大陆新娘或外籍新娘啊，我跟你讲，你一个你放任那些。
人陪伴你的家人，你真的也要观察。他会教我教老长辈唱长城。但是我跟你讲，他们好的很好，但是品质也不一。因为像之前呢、啊，我有个朋友他去住院，那他因为他也是单身汉一个，然后他想说也不可能叫家人来照顾他啊。他那个时候开脑神经相关的，所以他有一阵时间不能动，然后所以他就是请了一个看护。他说他看护对他蛮好的，因为所以他一进去就先去登记他有。他说可是跟他同病房的是一个老先生，好像是因为疑似因为医疗纠纷，然后后来就瘫痪，所以住院很久了。那他说他那个看护，他说他每次看他那个看护对他就觉得相当不忍，他说就是很粗暴了，他觉得那种方式就很极端粗暴。那我这个同学呢，他就白痴嘛，就好意就去偷打小报告，就是跟护理站人，就是有一次跟他说，你们那个看护有点怎么样？后来不知道辗转就被那个看护知道了，你知道吗？你知道我后来同学就过得不是人过日子，他说啊，每次啊，他不是瘫在那边吗？然后他的看护要喂饭的时候啊，另外那个被他打小报告的看护一定做一件事。就是帮他口打便啊，因为这个人他已经连自己大小便的能力都没有，他一定在他吃饭的时候帮他晚肠，哦，就有点故意的，他就故意的了。他说，但是他看到这个状况，就说，当你如果把所有的照护责任都托给看护的时候，就有一个问题，他的品质非常重要，因为护理人员他们有一定的专业，他们知道什么该做，什么能做，该怎么做，可是不一定每个看护都可以做到这一点，所以就变成期间不只是价钱的能不能负荷，能不能请到，还有这件风险你自己就要承担了。好，我们看到台湾如果再继续闹这个医生荒、护士荒的话，我们说未来的这个医护人员会不会真的变成八国联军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早前有人安尼想，讲瓜牛背着重重的壳，一步一步往上爬，今麦才知原来这是阮的瓜。不过人爱是卡，阮怕是盘瓦，卖受这啦，你出小气。生意讲恭喜，咱开来赚了吧，继续拼生活。明仔载开啦，好你打拼。买房子上591售屋网，买房子上591售屋网，买房子上591售屋网，招股新房屋全都有，快上网搜寻591。591限时刊登优惠，售屋原价600，现在只要280元起哦。南园红枫记，南二高六甲交流道下。We need a team.Guys, you miss me? Sure about this? Yeah, it's gonna be fun. 4月20日，复仇者联盟，南园黄蜂记，南二高六甲交流道下。佛说前世500次回眸，换得今生擦肩而过。而我们前世得回眸多少次，才能换得今生的亲密接触？回到脖子都扭断了吧？我相信一定超过10000次，我们今生注定相遇，重温你我的第一次亲密接触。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无线卫星电视台。即使他们长大了，对父母来说，孩子永远是牵挂。想为孩子做更多，保持健康是我们的责任。所以我们都喝雅培安素。安素源自医学，比牛奶维他命营养更丰富均衡，好吸收，无负担，行销全球90国。健康从早开始，雅培安素。重新渴望的清凉滋味，闪烁着金黄色的苹果原汁，即刻畅饮。英雄所见略同，苹果西打。台中世贸强档巨献，4月20到23，台中国际旅展。時間がオンライン運営祭、最強の入隊、究極のモビルスーツ配入、数百の闘魂全面一撃、SD ガンダムオンラインファイティング。进口2012全新上市。欲望城市男主角精彩分享幕后故事和心情。Sex in the City has brought the city too much into one thing, you know, too much into shopping.
There's more to a city than shopping. Sometimes I think if all the energy that people put into their excitement about Mr. Big and Sex and City could be put into, let's say, the environment or whatever, maybe we'd solve a few things. TVBS 看板一户，每周日56台。台湾的护理人员真的很辛苦，他们的工时很长，而且呢时薪又很低，因此我们看到呢现在有越来越多人他们不愿意当护士了。我们来看到呢，根据卫生署统计，到去年的12月为止，国内领有护理人员证照的人数有231,000多人，但是实际执业的人数只有132,000多人，只有59.2%，60%都不到，也就是说有高达100,000人他们被迫当了逃兵，不愿意再当护士了。而且现在我们说到，在过去大家印象当中呢，这个很温馨可爱，很多护士呢都会戴这个护士帽。但是林小姐，现在好像医院也都不戴护士帽了。对，没有错。当初要做护士的时候，我就是被这顶帽子给吸引了。我觉得在戴这顶帽子实在是很漂亮，很崇高的感觉，所以我就是去考护理。那后来呢，因为很多种原因，不过依我们自己的本身的体验，就是说因为我们戴护士帽，我们必须要用夹子去夹它，那夹它这样常常几乎天天去夹它，所以头发就会掉很多。那我们就是有往上面去抱，就是说希望不要戴帽子。那可是帽子它是有一种正邪的作用，对，因为在医院里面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那些什么阿飘啊什么东西的，这样子的，对、哦、所以素清原来戴这个护士帽还有这个据说还有正邪啊，因为我们知道医院也是生离死别的地方。对啊，其实有些事情当然是信者恒信啦，但宁可信其有。我记得像他们有很多很妙的动作，比如说如果加护病房或干嘛，有些医院就是如果这个人往生之后，他会把那个病床的床垫翻面嘛。好，然后就是，可是我在想，翻的面就好了嘛，反正至少他们有那样的想法翻面。那这据说之前有一个医院是这样子，就是某个人啊，他呢，我们台湾有人有一种习惯，就是我们希望在家里往生，所以通常如果他们觉得已经救不回来了，那病患家属会说，可不可以留一口气回家，所以他们会帮他准备好比如说相关的维生，然后救护车送你到家，让他在家里往生。对，可是那次他们就接受了一个病人这种要求，就帮他准备好所有的东西，就准备用救护车送他回家了。但没有想到啊，在途中就他还没有出医院，还没有出病房的时候，其实那个松脱的呼吸管好像已经松脱了，所以其实他已经过去了，你知道，因为他那口气没有留到家里，他其实在医院就已经没了。但一般人没有注意到，就这么快就这样把他送回家，然后过世了。回家之后就开始，不是我们通常都有那种道士亮亮亮亮亮吗？亮亮亮的时候就说，哎，不对啊，你们家这个人啊，他没有回来。他说什么没有回来？他说对，你们家这个人没有回来。那我们台湾人不都流行要去引魂或干嘛？他说奇怪，怎么没有回来？那魂掉去哪里了呢？然后于是乎呢，他说那一次他们就发现，在同一个那个加护病房，他不是没有留一口气回家吗？据说呢，后来呢，住在那个病房的人啊，他就说，就觉得怎么样也不安稳，就觉得很怪，然后就说还会跟那个护理人员说，哎，你这一床啊，一直有一个老先生在我的床头看我，说那是他的房间，那说那是他的床，因为他没有回家。后来一直到人家来引魂的时候，护理人员就默默知道说啊，原来是老先生没回去，你知道吗？所以他们就重新也是说没关系，让就他们在那个加护病房办一个简单的签，把那个亡魂带走的仪式。据说有时候来找啊，还会有另外一派的传说，也有一个人没回去嘛，因为有时候常常会掉了，然后掉了之后他就说，后来就发现他们躲在衣橱里，因为据说他如果过去的时候他们没有衣服，所以他有害羞，有些会躲在衣橱里，所以他各式各样奇怪的故事啦。所以奇怪的故事那么多，所以这个林小姐当护士的话，你除了要有热忱哦，要有爱心，而且呢，你的胆子还要够大，因为在医院这种事情是不是真的很多？我自己本身全部从来没有碰过，可是我有个同学，他有一个异常的体质，他常常会碰到，那他有常常说他会看到，所以他那个时候他巡病房的时间非常的多，常常去巡。那他因为他看到，如果觉得这个人有点不有什么问题，他会常常去巡他，所以他常常在这个时候常常会默默的会挽救很多病人的生命。那当中只是我听他在说，那在科学上面来讲，大家都是没有做一个确定的东西啦。可是有些东西你真的就不知道为什么。像以前有个医生跟我说啊，他那时候最好奇是研究那个阴阳眼。
他就说他是一个神经科的医生嘛，他说真的很妙，那些宣称自己有阴阳眼的人啊，他有时候会帮他们做一个小测验，就是手指握字的实验，他会在写一张纸上面有数字，然后那个人说他有阴阳眼，他就说那看诊的时候，他说那你帮我把这张纸握着，那你告诉我，当我们看完诊，你告诉我你觉得那个里面是多少，他说如果真的是有阴阳眼那些人，他们真的有些人是可以猜得到那个上面的数字是多少，所以甚至据说他们还有一个类似这样的联谊会之类的那个，然后甚至某医院的急诊的医生啊，他就说据说他看得见，所以他说他有时候在急救的时候啊，他就知道这个人救得回来救不回来，因为有些他救到一半的时候啊，那个人已经在旁边谢谢他了。不过上家据说可以辟邪这个护士帽，现在为什么很多护士不戴，好像听说也跟 SARS 有关系，因为其实护士帽呢，对我们来讲的话，它过去是很崇高的蓝丁格救人生命的，然后跟这个军帽一样是保家卫国的，所以戴起来的时候一股正气，它是可以有辟邪的作用，但是后来这护士帽会引起讨论，是有一种说法，就是 SARS 的时候，因为 SARS 就是没戴护士帽，所以和平医院沦陷了。那当然这是一种传说，可是确实有点关系。我刚刚讲那么多的约聘雇嘛，后来和平医院被沦陷是什么？就是因为你用了太多约聘雇，太多不是专业的人，所以那时候是因为洗衣工那一个地方，就是在里面扮演护士一些工作，确实没戴上这个护士帽，所以和平医院就被攻陷了。如果大家还记得 SARS 的时候，所以护士帽能够镇煞还是有点道理的。好，不过我们现在看到其实很多的护士都已经没有戴这个护士帽，而且不止呢，这个护士帽越来越少见，台湾的护士本身其实自己护士荒哦也越来越少了，台湾的护士荒呢现在变成世界之最，每1000名人口呢有正牌的护士只有5.6人，你能够出国的都出国了，留下来的除了要有无比的同理心之外哦，真的是非常的辛苦，护士到底多难为，我们来看一下哦，现在世界各国呢跟台湾医护人员的薪水哦到底差多少，美国的薪水是多了3到5倍哦，而且工作量反而还少了2/3，而且呢你如果在美国当护士的话容易拿到绿卡，全家可以移民，那中国大陆的话呢薪水至少也多了20%，而且还享有配车配房等等其他的福利，那么在新加坡呢现在也是抢台湾的医护人员抢得很凶哦，你有3年的经验，那么薪水44000还可以溢价哦，而且还有房屋津贴，每个月还有10000块钱新台币的房屋津贴，而且呢如果做满1年的话还有21天的年假，比台湾的7天要多很多，所以呢现在我们说到在台湾这个医护人员真的是越来越少了，请雨杰告诉我们。北约根据 OECD 经合组织一个统计，台湾领有执照的护士竟然跟其他国家相比算是比例里面最低的，而且台湾每1000个人当中呢持牌护士到底有几个人，答案是5.6个人，跟其他国家来相比，像德国有11个人，美国有10.8个人，日本有9.5个人，还有新加坡是7.7个人，台湾是确实是里面最低的。但我们要来讨论的是说，真的有职业有牌照的话，这些人真的会去当护士吗？其实卫生署有统计到去年12月底呢，真正实际职业的人数只有13.2万人，跟领有证照的人数23万来相比，中间有10万人去当了逃兵不当护士了。换句话说，我们先来看到是每1000名的人口当中呢，真正职业护士呢只有3.3个人。那么医院的工作环境真的很恶劣，让台湾很多护理人员干脆要转行，要不然就是出走了。也难怪今年即使有大医院寄出了6万块的高薪要来抢这个护士，但700多位的护校毕业生里面却只有500多人哦，他去选择是起薪只有25000的医学美容诊所的工作，就是不愿意呢去当这个被榨干的白色柳丁。好，现在台湾很多护理人员不愿意留在台湾当这个被榨干的白色柳丁，很多人呢都希望跑到美国去当护士，因为还可以拿绿卡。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提醒您，变频冷气日本进口非常稀少，日立变频冷气荣获经济部 MIT 微笑标章全国最多，压缩机日本制造，日立冷气连续23年理想品牌第一名，连续10年最高荣誉白金奖，日立变频冷气销售第一。 Coplus欢迎参观我们的两房一厅。Coplus， 我们的两房一厅，条纹限定版，新潮小路。Mitsubishi Motors。Coplus， 好帅哥！本周6日闪耀说新赏车会，四成周周抽你够万。谁
将成为第一把交椅，让天后也折服。4月20日，张惠妹告诉你，乔山健康科技 Johnson 年度最期全家日展，19到23，就在五谷工商展览馆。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无线卫星电视台。有人问我说哪一道菜最难做，我会说生菜。无污染的土地才会当种菜，没有亲眼看到真的很难相信。土要验，水要查，连施肥都要讲究科学化。种菜就是咱农民良心事业。这种更夸张，秘书在种花嘞，确保无农药的蔬菜采收以后立刻进入保鲜，再经过5道活水清洗，全程低温制作，从田间到门市20几道的品质把关，连5星级饭店也不一定做得到哦。让你吃到这种安心的菜，我们拍拼也有价值。 7-Eleven 支持台湾新农业，给您最安心的美味。总脂肪比6克还轻，给你最 light 美味低脂餐。Subway Eat Fresh 低脂更低价，餐餐59元起。哎，美凤姐，你的健康情形不错哦。每天喝养乐多啊。养乐多是世界性的保健饮料，可以改善胃肠功能，更可以调节免疫力。现在又多了辅助调整过敏的认证哦，天天喝，远离过敏。养乐多。超频240匹马力，超低月付10000，轻松入手。超正12年式 Volvo S60，敢与众不同。一天中不能说的秘密。男人最喜欢比谁的女朋友最漂亮。甄子丹最厉害的地方是拉小提。10分钟之内一丝不挂，他就爆料。是骗我的？真的假的？我没有骗你。在里面其实真的陷阱重重，制作圈的人都知道，尽量不要让他们同台，会打起来这样子。我的妈，宪哥正在说，要看娱乐新闻就看收视第一的 TVBS 哈新闻。说呢，台湾的护士因为工时长、薪水低，就像是被榨干的白色柳丁，所以杰明现在很多人宁愿跑到美国去当护士哦。现在在美国、还有新加坡、甚至香港、还有甚至大陆都在抢台湾的护士，因为我们的品质真的很好。那我记得很清楚，在我在南部的时候呢，高速公路都会有看板，我不知道观众有没有看过，就是两个甜美的小护士在那边说：“我们一起去美国。”在那边说：“绿卡帮你努力，你只要考托福。”对，所以就是说在中南部这种气氛已经形成，后来我才知道原来是真的，因为从2013年到现在为止，美国固定时间会释出50000名向大陆、对对，向大陆跟台湾、韩国抢，不是新娘，是抢护士，因为台湾品护士品质真的很好。那而且这里去那边有什么工作有什么好处吗？你想想看啊、在那个阳光的这个大道上面，绿色如茵，然后一个很好的医院啊，里面的人呢对你都很尊敬，因为你是护士，护士是很尊敬护士，你只要稍微脸色一皱起来，病人说好好好，你看电影都这么演的嘛，对，只要护士说，而且不用报备工作、对，而且重点的事情呢，在美国的护士啊、如果你等级比较高的，他有准医师的态度，他会跟你看，哎，你这个大概是什么病，还有这种能力，就是说像我们现在的护士医生说什么的，我要、医生说对对对、对，他们不是，他们到了一定程度的护士，他们是类似准医师的态度、所以他们急诊室很多除了医生之外，但是医生那是问题严重才丢给医生，一般是护士第一时间就决定要怎么去处理，但台湾的医师法是不准护士做这件事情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他们的状况怎么样，7天的工，我们一般说礼拜一到礼拜天嘛、是有7天、那这7天里面呢，因为我们台湾是有特休 七天假，那他们是三分
是他们只有工作三天，剩下时间干嘛你知道吗？他希望你去念书、陪家人、进修。对，那我一些朋友就这样啊，去美国当护士的时候回来已经变博士。那台湾怎么办呢？我们的护士都跑到美国去了。对，那我们护士都跑去了。那当然他是要有一个考一个托福。那因为美国人现在护士荒很严重，他们老人越来越多，他们预估在未来是会缺500,000的护士，现在很紧张啊，现在开始往我们台湾尤其是这么优质的护士。您现在收看的是